嗨，大家好，那个欢迎收看自由汽车频道的养车帮忙的单元。在影片开始之前，如果你喜欢这系列影片的话，欢迎在我们的 FB 啊、脸书或是 YouTube 频道帮我们按个赞，支持鼓励一下。那欢迎在大家底下再留言，说你想要看到什么的养护成本的资料，我会尽力满足你们大家的愿望。好，那我们影片来正式开始。先来到我们现场的是我们国产修里面卖最好的尼桑 Kicks， 它是大约在一年半前已经超越了汉达 CRV 跟汉达 HRV。所以你单论国产修率里面，目前是尼桑 Kicks 卖的最好。好，尼桑 Kicks 为什么在台湾卖这么好呢？因为我觉得它有这种流线的跨界的身形，然后又主打了 1.5 升的小排气量的引擎，然后搭配它的，我相信它的养护成本资料也是相当的亲民，所以才会在让它在台湾市场上反应还相当的热络。那今天我们就来检视看看尼桑 Kicks 它全车系养护成本资料到底够不够亲民，是不是它卖得好的关键。好，台湾尼桑 Kicks 它有提供三款车型编制，它价格带在69万到79万之间，然后全车系采用 1.5 升的 NA 引擎配上 CVT 变速箱，所以它在一年的持有成本的税负上享有一定的优势。它的燃料税是4800元，牌照税是7120元，这是你一年持有的固定的花费哦。这就是这些。好，我们养车帮忙一样都是以台湾原厂提供的资料为主，我们这边感谢台湾裕隆的提供。那我们先看外观零件有什么特别要注意的地方。顶规是搭载了 LED 头灯，LED 头灯的话要价会比较相对的比较会不太便宜，会来到19000元左右。不过它卤素款的话是差不多7390元。头灯的差异会反映到价差上面，所以你要是开旗舰款的话，要注意一下 LED 头灯的部分。好，整体来说，我觉得 Kicks 它在外观的零件上面配备都很亲民，难怪它卖得这么受欢迎。第二点，我觉得要特别要注意的地方，是因为台湾现在用车的主流是要先具备一些主动安全科技。在 Kicks 上面当然也不例外，它旗舰款它有具备的 AEB 啊、主动刹停跟车道偏移警示这些配备，所以它的这些科技会整合在前挡风玻璃上面。可是前挡风玻璃上面它的售价还蛮亲民的，是来到4500元。好，我们看看 Kicks 它不管它的保感或是它的车体已经相对的便宜，因为全车系都是采用 1.5 升的 NA 引擎，所以它不会因为车型的不同造成零件价格的差异。尤其是我觉得它这个17寸铝线里面内含的一些消耗性的零件，比如说来令片或是碟盘，它的价格都没有超过2000元，所以这个是相对值得蛮加分的一个设定的。我觉得它的整体的零件都是相当的合理。好，因为我们今天试驾的是顶规的车型，所以你们看到这边自行科技这四个字，代表它搭载一些蛮符合现在趋势的一些安全科技配备，尤其是这个后照镜，还有电动跟 ABM 环境跟 BSN 盲点侦测的镜头，后照镜的报价是来到9060元。它一般款的话是手动调整的话是3580元，整体来说我还是觉得相当的合理啦。只是你这些一边来到9000元，只是你会车的时候要特别注意要小心的地方。好，接着我们来到车尾，我觉得 Kicks 它在车尾设计算相当成功。它双色车顶的设计啊，搭配这个跨界的线条，就引来相当年轻又时尚的小修理的设定。还有其他这个它的这个尾灯啊，有点像回旋镖造型的话，售价开价也是相当亲民，大概2690元左右而已。所以它整体在车体保感啊、零件或灯组上面开价都相当的合理。好，我们刚才前面讲过 Kicks 它顶规车型它有具备了 ABM 环境摄影跟盲点侦测，不过 Kicks 它搭载的盲点侦测跟我们一般看到的一些一般车款的盲点侦测其实是有点点不太一样。怎么说呢？它的盲点侦测它的提醒的那个灯号是在里面，这个其实有好有坏。如果它不像外面一般车款整合在后照镜的话，其实可以省一下一笔维修费用，然后坏处就是它可能会比较影响到美观性、啊、不过虽然说这个有好有坏，其实你看起来的提示的警示作用会比较明显，对，然后缺点就是会影响到一点点个人的美观性、啊、这个就看个人见仁见智。好，我们再看看它的最重要的养护成本资料，所以它不会因为车型的不同而产生价格的落差。它在原厂机油的开价上面，或是火星在空虚滤芯，更算是没有比较便宜啊，就是大概一般般，就在合理的价位。它主要便宜的话是在它车体零件的价格。火星开一颗的话，大概是在690元。然后原厂机油它使用规范有0W20、5W30、5W40 跟10W40，这些都可以，就是看你个人的选择喽。然后至于它是搭载了电子式方向盘，所以它是相较一般传统车型，它是不需要更换到方向机油的，这笔是可以先省下来。相较刚刚说的一些那些火星塞，还有那些保养的耗材上面开价一般般，我觉得它在累积到60000公里的含工带料的工资，我是觉得这点是反而相对的亲民。
它的初次保养费用只要在1930元，而且它是每一万公里再回去就好了。它累积到6万的话，才21990元。在前面有讲过，一般国产车的开价设定大概落在23000到25000左右 ，Kicks 在20000出头多一点点，这点是真的是蛮值得推荐的。我觉得这点可能是让它在国产里面修理卖这么好的原因，可能是会有一定的程度的影响。好，看完台湾你上 Kicks 的养护成本之后，现在国外他们最新的 Kicks 到底改了什么？它可能就是接下来台湾小改款的参考依据。其实现在国外小改款 Kicks泰规跟日规都已经相继相成，他们里面最像的就是它 1.2 升的 e-power 的油电引擎。这个 e-power 的油电引擎跟我们看过的Toyota那种油电引擎不太一样。你知道它的 e-power 的油电引擎，它比较像是它的传统的引擎是拿来做增程发电机使用，所以它的运作原理有点像是纯电车那种电动车那种运作的概念，省油节能力相当很惊人。所以它在国外，在不管在日规或是在泰国，只要搭载上这颗 e-power 的油电引擎的车款都相当热卖，所以这个引擎真的非常香。台湾裕隆可以有一个详细导入的规划，可以为 Kicks 加分不少。所以论它的动力输出，其实是比台湾 1.5 升的 NA 引擎来的更优秀。所以我觉得强烈建议台湾接下来小改款 Kicks 随着 e-power 的导入的话，以后的 Sentra 或 S-Trail 搞不好以后都可以用得到，对吧？是相当一个加分的引擎。好了，那我们今天试驾就到这边结束了。我是自由车友 Nick。我们下次见，拜拜！记得订阅我们的新频道哦。